我妈是一个超级伏地魔，她伏地魔到什么程度呢？就是她不惜用自己所有的身家去帮扶她的弟弟，而且就老了能把这个房和车非要变卖给她弟弟和他的二婚媳妇就是全部送给人家，让人家俩生个男孩，为他们娘家传宗接代。他就说重男轻女的思想能有多离谱就是离原上谱。你说放着自己的小家不经管，你非得去让自己的娘家弟弟有一个好的生活，咋想的呢？可能这就是这老一辈这个思想已经禁锢在头上了，就是没有办法改变的事实了。来，话不多说，咱直接开讲吧。我妈呀是家中的老大就长女。长女身上背的责任可重那就是长女如母嘛，而且家里唯一就生了这么男孩，老来得子，那更是掌中宝了。就其实家里所有女孩挣的这些都是为了给这个弟弟付出的那个年代不就这样吗？所以我妈很小的时候就辍学了，辍学之后就在外面打工。打工回来钱一部分是补贴家用，另一部分就是为这个弟弟攒彩礼。那我这个舅舅成年之后他身体不是很好，就也一直没找着啥工作不能下大力，所以一直在家这个婚姻大事也是成问题的。所以几个姐姐就把近些年挣的钱全部攒起来，拿了一份高额的彩礼，所以给他娶了个隔壁村的媳妇儿。但是这个媳妇儿，也就是我这个舅妈，这智力上还稍稍有点问题。他就是乍一看跟普通人是没什么区别的，但是行为上还是跟普通人有差别就是这有点问题。那我舅舅就是娶了媳妇之后压力也大了就出去找了份稍微轻快的工作，出去打工去了，多一份收入嘛，就把我这个舅妈单独留在了村子里面。结果没想到他跟我们屋后面的有一个男的，俩人就勾搭在一起了。勾搭在一起之后，晚上他们每天晚上半夜都去敲人家门噔噔噔噔噔噔，俩人就进去一顿呜秋秋呜呜喳喳的。那这事儿你村里哪有不透风的墙很快就传到了我舅舅的耳朵里，我舅舅直接杀回来了。杀回来之后呢，你看我舅回来了，人家也不敢再造次了，对吧？哪有那么傻的往枪口撞的？那就自然就不搭理我这个舅妈了。我这个舅妈一看还往人家去呢敲了几次门之后，发现这个男的不待见她了。那回去之后跟我舅又喊又叫的大哭大闹的，就非要让我舅带着他去人家那个男的家里把他带上人家的床。你说我舅也不是个真正的傻子，也知道这是往自己头上扣绿帽子所以就把我这个舅妈就关在家里就给他就不让他出门。有一天晚上就睡熟了我舅已经躺下了就睡着了。我这个舅妈拿着一个大酒瓶子就这样咵就砸在了我舅的脸上，当场就被打得血呼呲啦的，那头上身上那全是血面目全非的。他嗷一嗓子，那左邻右舍都过来看到底啥情况一看，妈呀，咋给打成这样呢？那还说啥了？赶紧去医院就医吧。这送到医院之后就给我妈通知我妈去了我妈赶过去是又出钱又出力的就每一天请了假在医院照顾着所有费用前后尾搭了老多钱了。那好歹是等到就说他恢复了，那也没恢复多少，反正就是脸上还留下那种挺恐怖的疤了。那鉴于我这个舅妈她确实是有问题，也负不了啥责任那还说啥了，对不对？那只能认了呗。那两个人就继续过日子就我舅这个情况那就更不好找了呗。那在这期间我这个舅妈也不老实，还是就是东扯扯西扯扯的，甚至大半夜咣咣咣上人家就是有男人家里那砸门。你说这不就精神病吗？所以就是导致那村里那老娘们见了他都指指点点，就骂狐狸精勾引人啥的。我就是实在受不了了，你想都给他戴多少顶绿帽子了那作为一个男人他还能忍也就自然而然就把这个婚给离了。离了婚之后就家里也给介绍了几门亲事，那都看我就这个样子，所以说就没有一件成的，都看不上。那行吧，在这期间我家也就从这个村里搬到了县城去住了。那我妈还是就是用我家的钱，就一天就3头500的去补贴我这个舅舅。那开始这个数额还比较小，但后来我就染上一些不良习惯，所以导致这个数额就比之前要大很多。那我爸就自然发现这一点，就跟我妈他俩就发生了很激烈的争吵，就告他，就说不许再帮扶他这个弟弟了。我妈人家还振振有词，就说我家就这么一个独苗现在又离婚了，自己一个人日子多难。那我爸呀也就很严重的就
警告他了，就说你不能再这样做，你再这样干，咱俩就离婚。那我妈也是真害怕了，就口头上答应了，就说那行行，我就不这么干了呗。但是他能改了吃那啥吗？就还是一个劲儿的啊，就是偷着摸着，小偷小摸的，就一个劲儿给他弟弟送钱。那这样啊，就我爸实在忍受不了啊，就在他俩又一次争吵的情况下，我爸就动手了啊，给他打的那就打得老严重了。我妈这个时候想起来啥，人家有弟弟呀，对不对？就一个电话给他弟弟打过去了啊，我这个舅舅也来了。结果人家全程就坐那儿低着头啊，不出声，就看着我爸还一个劲儿在打我妈呢，人都没说上手去帮一下拦一下都没有啊。我妈这个时候也有点心寒了，就觉得哎呦，这么多年的付出那是为了啥呢？结果啊，这后面啊，这个弟弟啊更是语出惊人啊，就说其实他挺感谢姐夫为他付出的，毕竟那姐夫才是一家之主，那你这挣的钱大头不都是我姐夫拿的吗？哎呀妈呀，我妈这个心啊彻底是凉到底谷了啊！但是我本以为这件事情就有反转了，就我妈能吃一堑长一智呗，结果人家并没有改啊，还是那一如既往的补贴。那我爸实在是受不了了，就直接给他提出了离婚。那我妈就一个要求，把房子和车子都给他啊，要不然他是不会签字的。那我爸是下定决心铁定离婚呐，所以就是也答应他要求，就这不房子和车子都归到我妈名下了吗？这个时候呢，我这个舅舅啊，在外面打工，就在食堂给人做饭，也认识了一个女的。这女的是离异的啊，带着几个孩子，生活也挺不容易的，就跟我舅在一起啊，拉巴上了。那就是我就想跟人家结婚啊，人家提出来要多少钱的彩礼，那我舅他哪有钱呢，对不对呀？这个时候哎，就想起了啊，我妈一听，哎呦，这弟弟后半辈子有着落了，能娶到媳妇儿了，能给他们家生个那个男孩了，对不对呀？那这必须得大力支持啊！所以就想起了就卖房卖车啊，来给这个弟弟凑彩礼。所以导致现在我这个家庭情况就是我一个劲儿拦我妈，但是我妈就铁定了心，就非要把房子给卖了。她甚至说啊，我是姓我爸的姓的，所以就是跟他们家是没有关系的。现在的当务之急就是为了他们家能留个后，让我舅有个后代。而且就是我作为一个女孩，还是可以问别人要彩礼的。我就想问，这是亲妈妈，就一点完全没有为我去考虑吗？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母亲？就是你说她自私吧，可是她又是无私的，哎，没有办法，这真的就是个时代的像禁锢和一个枷锁似的。你说你问她究竟这样做为什么？可能她也说不出来，只不过她从小就被灌输这种观念，就是一定要帮扶弟弟，弟弟才是这个家真正的男主人，对不对啊？哎呀，咋说呢？你们身边有没有这种类似的情况啊？可以在我评论区下面留言。那今天的故事就到这儿吧，闭了吧。